农大富平地森林园区。大农大富平地森林园区位于花莲县光复乡境内，园区规划秉持着低碳、低开发、低商业性的原则，设计生态、人文、美景与兼具环保特质的绿能设施，同时也有花莲的博朗大道之美誉。游客进入园区内可放松心情，享受这个在纵谷中面积约40个大安森林公园的平地森林，感受大自然生态的芬多精。